你可不可以帮我算一下隔壁班那个男的有没有喜欢我？哎，金梦，对，你看起来这么累，对啊，我刚刚花了一大段的时间在跟一个国中妹妹做沟通这件事。怎样？他没办法沟通。不是啊，是他一来的时候，他劈头就跟我说：“哎、唐老师，可不可以拜托你一件事？你可不可以帮我算一下隔壁班那个男的有没有喜欢我？”那他如果他给你生辰八字，他算得出来吗？我看一下、不是啊，塔罗牌就不是这样用的啊。要不然怎么用？塔罗牌你可以用它来看，如果我要做这件事情的话，那这件事情未来的状况会是怎么样，或者是说我想要达成某一个目标，用塔罗牌来找方法。它比较像是呢，让你去确认一件事情能不能执行，或者是执行下去之后会有什么样的状况。突然就要我去帮你猜测另外一个人到底有没有喜欢你，拜托，我去通灵一下好了。